可是我今天在去公演的路上，发现好像路上人也不多啊。没放假吗？哎呦我的妈呀！那你们习惯就好了。这个喷嚏我平时基本每天都会打一打，所以思思一直嫌弃我说：“哎呀，你这打喷嚏打。”就哪天我不在就很明显，因为那屋没有喷嚏声。Hello。我可能有一点发烧。是吗？因为大家刚公演完，然后都回来直播。因为报了名。但是我现在可能是因为过敏打喷嚏。大家今天有看公演吗？